前日潘石屹邀任志祥、刘春两位好友参观自己的公司，偶遇范冰冰拍电影，潘石屹便一时兴起参托任志祥与明星合影，并陆续修出了两张任志祥与范冰冰的合影照。途中范冰冰秀长发飘飘，风情万种，任志祥脸庞红扑扑，一本正经，不少网友禁不住调侃这位地产大佬直呼是美女与野兽。不离了，这就是没整理报道。 Come tonight, just hold me tight.